欢迎来到猫和老鼠大战游戏，选择你的队伍，猫还是老鼠？那我肯定是选择猫了，当老鼠只能到处逃，嘿嘿。老豆子是老鼠，看看箱子里面有啥。新春饺子，食用后在180秒内人物变大。雷神，你是猫，你要阻止老鼠拆奖杯。新春福利，这里还有食神之翼，嘿嘿。新春爱上，老豆子，你准备好了没？准备好了，搬来开始吧。好，老豆子我来了。听到老豆子挖奖杯的声音了，这里没有，这边也没有，在哪儿呢？看不到啊。嘿嘿，搬来，我就在你旁边，你找不到我。老豆子，这是你逼我的，我飞到天上来找。小老鼠，让我看看你在哪儿。找到了，还在这挖奖杯。老豆子，射我一枪。哎呦呦呦呦，嘿嘿，老豆子还想偷东西。笨拉，你那是运气好。老豆子，我又找到你了。嘿嘿，我走了。笨拉，我可是有准备的。没有，老豆子，因为跑了就有用吗？又被我找到了。哎，那我又跑。你以为你跑得掉？我去，我在下面都被你打死了，还想跑？老豆子不行，笨拉，我现在可不会这么容易被你找到的。老豆子这么自大，小老鼠还想跑，看我来抓你。嘿嘿，老豆子在这呢。哎，我溜了，还剩8滴血，被我跑掉了。老豆子别得意，你敢露头我就打你，乖乖出来吧，别躲了，我看到你了，小老鼠。哎，我怎么输了？嘿嘿，笨拉，是我赢了。这次我来当老鼠，你是老鼠，要拆奖杯得分，不能被猫抓住。看看箱子里有什么，好多烤鸡，这边呢，好多年糕。青春福利，镶金披风，行动速度加6%，穿上披风，吃个年糕，再来个烤鸡，去偷奖杯了。先偷角落的，嘿嘿，傻老豆子还不知道在干嘛呢，趁现在多偷点。笨拉，我怎么没看到你？嘿嘿，老豆子怎么可能让你发现？笨拉，找到你了。不好，赶紧跑。幸好我机智，看到老豆子了，换个地方接着偷。老豆子又不见了，溜了。我勒个大蛐蛐，谁打我？老豆子，你怎么下来的？笨拉，乖乖投降吧。老豆子，你耍赖，你还下来了？我找到路口了。老豆子，你太过分了，赶紧给我回去。好吧好吧，我回去了。这老豆子太会耍赖了，我再拿点东西。这里怎么还有个小翅膀？嘿嘿，有了。老豆子这么过分，我偷偷上去教训一下老豆子。哼，谁让他下来欺负我，这里应该可以出去。看到老豆子还在找我，偷偷过去拿老豆子的东西，把他的枪给偷了，然后回去。笨拉，我要下来了。老豆子，你过来啊，吃我一枪。啊，笨拉，你哪来的枪？哈哈，老豆子你也有今天，老鼠报仇成功。